大家好，我是多多老师。从事儿童美术教学20年，陪伴过无数孩子在创作中成长。随着少子化与老年人口的增长，我也即将进入乐龄的阶段。2年前，我回到正大学进修成人教育，在学习中，我重新看见终身学习与心灵健康的重要性。因此，我将心流融入艺术创作之中，让艺术不只是在学技巧，而是陪伴在创作里，认识自己与安定内心。如果你对心流艺术有兴趣的话，欢迎点赞关注，让学习与创作成为你一辈子的陪伴。